迎后进来的所有的哥哥们，欢迎你们来到红宝的直播间，喜欢我的哥哥们点点关注，大家晚上好，掌声欢迎你们，欢迎你们。我是斯莱蒂，我是斯莱蒂，来了快一个星期喽。贺一航的，请先说你好，条条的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花开哥哥的点亮，花开哥哥，你来过直播间，我记得你，我记得你这个头像，名字我不记得，但是我记得你这个头像，好像给我送过礼物呢，是我刚播的时候，是不是吧？你说，请请先，好像有来吧，来过。来过，可能你不记得了吧？没事，我记得就好了，我记得就好。你们记不记得不重要，我记得就行，是不是？吃饭了吗？都提前先祝你们元旦快乐啊！后天就元旦了，是不是？分手后的天桥。你是主播吗？欢迎火龙的转角，对吧？欢迎磊少，欢迎后进来的哥哥们啊！掌声欢迎你们，欢迎你们能来到我的直播间啊！喜欢我的点点关注啊！没事的时候你们可以在我直播间挂个机听歌聊个天啊！我平时喜欢唱歌，虽然唱的不咋地啊，也喜欢聊天啊，然后也喜欢扯皮子啊，不是扯白条啊。哎呦哎呦，还是喜欢你的，真的吗？我也喜欢你，掌声。提前祝你们元旦快乐，提前祝你们元旦快乐，是不是？以后再遇见你，再遇见你，请你先说你好，我怕控制不住就会给你拥抱。来抱一个，来打一个招呼，也只是出于礼貌。这有风度的人是你的骄傲。晚上你们都吃饭了吗？我直播间的哥哥们都吃饭了吗？我那最长的发型没了，我今天洗头了。虽然我不知道你过得好不好，真心的关系也可能会是毒药，何必纠结过去多情的打扰。欢迎这叫啥，小三毛吗？小蜜蜂，嗡嗡嗡，欢迎小蜜蜂。我那个潮的发型已经没有了，梳了好几天那种发型。欢迎大灰狼。今生距离有多么的可怜，只留住出我意外的主角。以后再遇见你，再遇见你，请你先说你好，我怕控制不住就会给你拥抱。打一个招呼也只是出于礼貌，这有风度的人是你的骄傲。哎妈，这是王启东的。若不再遇见你，见不到你，我想说句你好，虽然我不知道你过得好不好。谢谢啊。最深的关系压中啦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何必纠结过去多情的打扰，谢谢啊。再遇见你，再遇见你，请你先说你好，我怕控制不住就会给你拥抱。打一个招呼也只是出于礼貌，
所有风度的人是我的骄傲。若不再遇见你，见不到你，不想说句你好，只愿我不知道你过得好不好。虽然我关心，也可能只是毒药。谢谢谢谢，么么哒么么哒，谢谢，谢谢，感谢感谢送来的礼物，谢谢。欢迎咨询，欢迎后进来的哥哥们，欢迎们来到红猫的直播间，掌声欢迎美琪哥哥。欢迎你们来到红猫的直播间，喜欢我的点点关注。我是新人，我是新人啊，我是新人，谢谢黄红哥的爱心，感谢，谢谢你们点亮，欢迎山川，欢迎后进来所有的哥哥们，感谢哥哥们送来的礼物，谢谢你们对红猫的支持啊，谢谢。家人们在我直播间祝贺大家啊，谢谢。说声你愿意。